想明白了？想不明白。那就继续跪着去。爹，要是今儿您不跟我把这道理讲明白，我这跪在那儿我也不服气。啊！管我要道理啊！我让你盯着2回盐场，你在干嘛？您把这盐场交到我手上，就得我自己做主。出了什么事儿要我自己随机应变，您不能干涉。这是不是我出门之前咱们俩已经商量好的？那您为什么又来这一套？天底下巴不得您最英明，什么事儿您一个人干了，那您叫我去干嘛？你告诉我你在南京都干了什么？那他想恢复2淮的经济，他不会轻而易举地把盐场这个金木鸡交出来。4面8方都找他要钱，他不配合，你怎么办？有没有仔细想过，动脑筋想过，如何诱使他把盐场吐出来？什么事都让人牵着鼻子走，让课书就课书，让修海棠就修海棠。盐场呢？我这俩眼睛都瞪出血来了，我也没瞧见呢，孩子。还有，你跟古平原，你们俩合起伙来得罪杨千万，得罪就得罪吧，干嘛还总挂在嘴上呢？折人的面子，打人的脸。爹，那个杨千万那是个奸商，他祸害百姓。讲良心，你那叫不务正业。我不愿意跟您磨叽，2江总督，我斗不过，要斗您自个儿斗去。但就别的事儿，我觉得我做的一点错都没有。这个古平原，他是一羽之辈吗？2江总督秃里巴堂官给他弄了一个同进士出身。嘿嘿，以后你见了进士，甭管多大的商人，那得跪下来磕头。瞧见了吗？抬一个踩一个，瞧瞧这手段，你看不出来也就算了，还拼命的挺着脑袋往前走。爹，这不可能，他就是一囚犯，顶多给他脱了级，怎么可能还给进士身份呢？换个资历有什么难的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我还明着告诉你，是我花钱给古平原买的官，2江总督关系请托。爹，你疯了？不，您拿钱做这事儿干嘛？让他走，远远的走去商人去。你们俩1万年不见才好呢，省得我每天担心啊他蛊惑你。咱们爷俩就踏踏实实的合起来对付这个总督，别没事总让他让古平原在这里压着。我根本不懂。你不懂没关系，海棠上的事儿交给古平原，你就在家伺候。等盐场拿下来，交给你管。听话，听电话，孩子啊。给你爹磕个头。当年他进京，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那个时候你还小，你弟弟还在我肚子里。他就这样一去不复返。有人说他还活着，有人说他病死了。您还一直记挂着他？倒是怨他还活着。他活着，哪怕不回来了，我也高兴。总比现在死不死活不活的要好些。
那我磕头吧。我知道你爹这个人，他只要还有一口气，他就是爬也会爬回来的。我呀，就当他已经死了。那个时候，有人到金宋茶，在路上遇到了一个长得极像你爹的人，便开口喊了他，你爹答应了，还回了头，但接着矢口否认。村里的人哪肯罢休啊？拉着他的衣袖，拉拉扯扯的，来到了一个算命摊面前。那人借了一支笔，写了一张纸，让他带回来。村里的人不认识字，接纸的时候，那人借机跑了，他就把他带回来了。好字啊！人生竹上花，光灭巧言镜。春风绕树头，日雨化宫镜。只知雨露滩，不闻零落尽。娘啊，这白先生看了这首诗，说是鬼诗。鬼诗，人生竹上花，光灭巧言镜，那不是鬼是什么？白先生看了这首诗，他对我说：“他说嫂子啊，我着了，这人他死了。”我竟然不知道还有这样的事。你知道了又有何用？你爹跟你都没有读书做官的命，他死了，你去了，我们母子分离了那么多年，要我说，我们平平安安的在家种茶最好。媳妇儿，媳妇儿啊，我娘又训我了，我心里好乱呢。你怎么了？不舒服啊？没。那这次无论如何呢，你一定要帮我拿个主意。你就说吧，我这个官儿是当还是不当？你也不是什么官迷，当不当的，心里不清楚吗？我就是不清楚，我才问你的嘛。让我抱抱。哎，你别过来。哎呀，抱一下。哎呦，媳妇儿啊，我好累啊。你看，提醒过你了。各位大哥，有话好商量啊，别伤害我家人。古大老爷，我们是过来给你贺喜的，怕什么呀？原来是苏小姐，别来无恙啊！让你的人把刀给我撤了。要是伤着我家人，别怪我姓古的脾气不好。哟，还真是恩爱啊！
给你带了一位故人，不知道你肯不肯见？故人？哪里的故人？一梅。白一梅。顾大哥，常家妹子得罪了，我给你们赔礼。一梅啊，你这是做什么？我求你救救我几千个兄弟，他们都是我先父的兄弟。如果你能施以援手，我愿生生世世结草衔环以报。苏小姐多厉害呀，你求她呀。她若都帮不了，那我也帮不了。你再说了，几千个兄弟，你哪来的几千个兄弟啊？老九送到你工地上的几千战俘，过去跟李成将军是生死之交，南京失守后被俘。老九养着他们，怕浪费粮食，杀了怕误意，怕将来史书上记他一笔杀俘。这个老狐狸怎么可能吃亏？这些兄弟见完海棠以后，就再无用处了。九帅非杀了他们不可，将来他便推说到你的工地上去。这些兄弟不能这样死，将来我到地下也没办法这样去见他。是，你不能这样见他。我且不说那几千个人能不能救出来，就算真的救出来了，你搁哪儿安置啊？难不成你想当土皇帝，想造反呢？这些人怎么送出去无需你管，你要做的就是把人救出来。你苏小姐神通广大，你来教教我，要怎么救啊？2个火器营啊，多少把西洋火枪，眼睛都不眨的盯着那几千个人。我赤手空拳，我手无寸铁啊！我又不是孙悟空，我会变法术啊！媳妇儿，你看我像孙悟空吗？你像种茶的。常家妹子，我不能坐看这些兄弟就这么活活被折磨死，我实在于心不忍。我也请你帮我。哎，你起来。白小姐，你说那几千兄弟真的会死吗？真的会死，他们都是李成的旧部，他们当兵之前也都是些农民，都是些商贩。那这不就是普通的百姓吗？对呀。那我好了，别聊了啊。一梅啊，这个忙咱们实在是帮不了，见谅，帮不了啊。我话还没说完呢。我租了个船，想把他们接走，送还家乡。你苏小姐有这么好心？你把这些人送还家乡，怕不是到了别的地方又集合在一起起义造反吧？到时候朝廷追究下来，我被人刨了祖坟都不知道了。咱变戏法的不能蛮敲锣的，只要你能让这些人上船，我妥善安排一切。愿意耕田的耕田，愿意做生意的给本金。这场战争死的人已经够多的了。要在2个火器营的面前啊，救出几千个人，还不被他老九逮住任何把柄，简直不可能嘛！这些战俘知道自己要被杀吗？自然知道。苏小姐花钱救人是一举，你应该比我清楚。现在，战俘知道自己要被杀，中途闹僵起来，咱也是掉脑的罪过。我看，你非去不可。常家妹子，说的在理。还是古夫人见得明白啊。你快站起来，别跪着了。谢谢。来，兄弟，砍我一刀，头疼的厉害。
兄弟们，请起！这帮老贼活干的还利索吧？一开始也偷懒耍滑，捡了几个人狠狠地打了个半死，现在老实多了。去看看。伙食怎么样啊？那没得说，比监狱里强。真的假的？你们贪银子别太过分，毕竟还得靠他们干活呢。哪敢呢？这什么？当然，这是菜粥。这是肉啊！这是菜里的虫子，哪能真有肉啊？你不能这样啊！干那么重的活，就吃这个，身上没劲儿，知道吗？大人，他们身上有劲儿，就该造反了。末将谨记大人的训示，反正留着这些也是麻烦，少吃一点，多挨几顿打，不用几个月就能折腾死一大半。这事慢慢干，他们也就不会反抗的。走，掉头。回来！放。来了什么？大人，我们刚才挖海棠的时候，挖出了2坛金子，正想给大人您找地方送去呢。2坛的金子。干嘛呢？站住！别跑！哎呀！别！一个打不准，我这吃饭的家伙要完，围起来，快！混啥玩意儿？放我出去！哎，求求你们了，放我出去！哎呦喂！哎呀！哎呀！别动！再动扎死你！顾先生，顾先生，怎么了？海棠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出什么大事了？九帅让把他给绑起来了。胡说！九帅英雄盖世，岂能说绑就绑啊？我哪知道啊！九帅那是爵爷，在我的地界上，万一出点事儿，我担不起这个责任。您跟着我去干看。哎呀，这下糟了！我家今天炖了排骨了，你我吃上一口，我随你出发。哎呀，吃什么排骨啊？万一九帅出点事儿，把我绑在菜市口，活剐了，我就是那排骨，啊，知道吗？你跟着去吧。放了九帅，把九帅放了！快放人！放了九帅！放了九帅！放人！快！顾先生！来，低头！快！顾先生，不能再往前走了，小心流弹。怎么回事？怎么会出这样的事啊？他们欺骗九帅说挖出金子了，九帅没防备，被他们弄进大桶里，才跑了。弄到大桶里？什么桶啊？我问你什么桶？饭桶！饭桶！黑子，小心！哎，这儿了！你还离开一天，怎么就出这么大事？
从哪儿弄的？九帅给的。九帅说：“黑子，你可真是个好样的啊！不是留在这儿跟我当个把总、千总的，一刀一枪的正公平吗？我这还没来得及感谢他老人家，谁跟你开玩笑？说真事儿。他们想要什么？他们要逃呗，要逃。他们整天关在地底下，没个人样，反正早晚是个死。然后他们说，只要九帅给放了他们才肯罢手。哎呀，他不可能！这一个营的人要是都逃了，那咱们全家都得死啊！放我们出去！放我们出去！我们就放了他！武军啊！武军啊！苏大人，快去让两江总督带兵过来，我解决不了了。我也可九帅传出死命令，说谁都不让说，他怕丢面子。他倒不怕丢了性命。啊，这里边说话管用的也就是你了。你想想法子啊，下官的身家性命可全在你身上啊！邵阳阳、张马英，通告海参，烟熏鹿肉，出关了！我是送菜的，站住！我古平原，两江总督让我来修海棠的，我要见九帅。你们需要什么，可以和我谈。站住！把你的长袍脱掉！这样，走。哪一个？你是首领啊？我古平原修海棠的，我要见九帅。我是来想想办法，看有什么可以帮到大家。老九杀了我们那么多人，我们今天把他剐了下酒，用你帮什么忙？要想剐不早剐了吗？还用等到现在是不是？你们到底想要什么？都可以谈谈。想要什么？想造反行不行？不可啊！战争已经死了太多人，不能再死人了。那你要这么谈的话，不如把我杀了好。依你呢？依我看呢，我舍着前程都不要了，帮你们向总督大人和九帅求情，请他们开恩，放大家回去。从此以后，大家就做良民，好不好啊？良民，古平原呐，古平原，当年合肥那些投降的将士们，你也保过他们做良民呐。你认识我？兄弟们，知道这个人是谁吗？他就是逼死了咱们李成将军的古平原。哎，兄弟们，李将军不是我弄死的啊！你来真的！我要见九帅。打死了便打死了，待会儿老九真要见他怎么办？快走！哎，哎呀，起来！啊，我被你们打伤了，快，我起不来了。废什么话？起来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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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能走，能走，松开我。玉儿，
我不来，你真想让我当寡妇呀？我这样你也能认出来？不是，那我刚才被人欺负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来救我啊？那么多人呢，我又不像你一样蠢，你以为自己是铁打的呀？来吧，架着我，走，咱们出去。哎呀，你别跟我捣乱了，我还没去找九帅谈呢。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，是不是啊？没我你几个脑袋够用啊？怎么还没过去啊？老九都推了。啊，知道了，马上来了。我一箭射死他，咱们逃出去。哎呀，别捣乱了，把武器松开，咱们大大方方的出去。我让你看看你男人是怎么打遍活人的。九帅，五兄弟，你仗义。刚才听说有人闯进来，就知道是你。除了你，没有人这么有义气了。你也是打了一辈子胜仗了，怎么被人弄到饭桶里去了？我还被人莫名其妙的打一顿，这谁安排的都是。谁在笑啊？九帅，这是我夫人，她怕我有危险，所以过来保护我。我们犯了朝廷的侵犯，全家人得掉脑袋，你还孤注一掷，哪有这么多理儿可说？你们当官的哪个不是欺上不瞒下呀？这放了侵犯，该怎么编故事，那就全凭你们一张嘴了，对吧？别把我牵扯进来就行。哼，那出了事儿是你的事儿，怎么就我的事儿了呢？你和他们是一伙的。哎，九帅，借一步说话。来，媳妇儿，来开开眼，开眼，开眼。您要走了，你们要不要出来看看？九帅也请了。走。兄弟们，按队按营上船，莫要慌乱。谷大哥，这是我孩子，来，多谢谷大哥成全，自此一别，天涯万里，再难相见。照顾好自己，月儿姑娘，照顾好自己。
九帅，这合作愉快。之前苏小姐还说，想从您的手中买战符，她怕您胆子小，不敢接。我听了都笑出声了。那您和胆子小就不沾边，对吧？但是这出苦肉计您演的是真好。你比我演得好。应该的。我问你，我办这件事儿收了他们金子，他们给了你什么？要说实话。其实我想的就是能救一个是一个。战争结束了，我不想看到再死人了，就这样。这箱金子遣散我5万老兵，如果没饭吃，他们也得成反贼。咱俩都买了个太平。瑞林这老家伙竟然敢玩我！你记住，我现在不是爹生气的时候。你去哪儿了？我刚从南通的海棠上回来。啊，总督跟九帅也去了吧？九帅去了，总督没去。我听说九帅无恙就回来。好儿子，好儿子。哎，怎么了？老爷正想问您呢。问我哪知道啊？说是瑞林之前应承老爷盐田的事儿有变。哎，老九，你怎么还不回去啊？带着兵出来掺玩，你那营地正在闹疟疾，我已经派医生去了，你回去赶紧查看一下啊，把没闹疟疾的兵还有犯人再迁一个营地。这，给夫人的大轿就在山下，我派人送夫人回去。此地风急浪高，千金之体不入危地，待尊夫为你正一副告律，我再前去祝贺。且吧。这海棠修得好。是啊，海棠修好之后，还要借重。陪我走走吧。这疟疾来得真是厉害呀！啊，不过死的都是些反贼，一夜就死了好几千人，真是太吓人了。好在没有一个圣朝的官兵染上，这真是老天有眼，皇上皇太后洪福齐天啊！您说的对，他们都洪福齐天。万岁，万万岁！那些染上病的人可得小心了，自己身上带着病到处乱跑，要是让官家知道了，定斩不饶。您放心吧，他们都各回本乡，该耕田的耕田，该经商的经商。战争已经结束了，不能再死人了。我同意。你说，我要是把两淮盐场交给你怎么样？啊，这可是江南第一大利呀！你有这个野心吗？两淮盐场是江南的第一大生计，几百万人在这盐上吃饭，哪能真的交给他们负责呀？怕不要撑死他们。他们经营不得法，早晚会出大事。难道朝廷经营就得法吗？我看也未必吧。无非是本该商人赚到的银子，落在了贪官的手上。哎，像你这么喜欢顶嘴的，也真是少见。
朝廷的严政早就破败不堪了。我是想让两淮的百姓从朝廷的重压当中脱出身来，不再掉进李家父子的身上。我想让盐业工会牵个头，只要一体纳税，专营权就让他们来管理。哦，这话可是机密，我只对你一个人讲了。这大人不仁，你要是顾及你那点兄弟情谊，我就把你换掉。我要是知道了你把这话说出去了，就行个罪名，再给你流放走。你那点小情小义，和两淮百姓的肚子比起来，一文不值。到时候，别怪我没有情义，切记。您看这信上写的什么？信上说总督大人要重建两淮的盐场，但是从朝廷专办变成由盐场商会固定的向朝廷交纳租金和税金，盐场商会又由两江总督府把持，两江总督府再推出个代表古平原，这样就把咱们家的盐田巧妙地从私办变为了官办，只不过是以半官半商的形式。对呀，对呀。我觉得，既然两江总督府有这个意思要掺和进来，那咱就大大方方使出手段让他进来。但他们进得来，未必让他们能够走得出去。上面写着，经营权归商会所有。商会谁呀？商会不就咱们跟古平原吗？那不如我们抢占先机，先行选择李家要经营的盐政省份。江苏和江西这两个省是盐政大省，而且是天下商贾汇聚之地。一个景德镇，一个制造衙门，这两处就最大的商户所在。爹，咱们把这两个省拿下，剩下的给古平原，大家各自经营，年底按照盈利啊，像洋人那样弄个董事局，做一个裁决，按照经营的规模和盈利的多少，输的人退出去。咱用这种法子让两江总督府出去，剩下的事是不是咱们说了算？这是别人分析的，还是你自己琢磨的？我自个儿琢磨的，刚刚。有把握吗？我不想再输了，我想赢一把。南通海棠落成，了了我一块心病。李公子、古先生，我替两江百姓敬你们二位。不敢，不敢。
来，坐坐。京城李家有幸为两江百姓做点实事，深感荣幸啊！海棠修得好啊，一时冲顶，不出意外的话，200、300年是不会倒的。南通百姓再也不用逃出去了，两淮的盐业也不怕被冲垮了。这些都是大人的功劳。哎，我干杯为敬。李百万还是李百万啊，张嘴就是生意经。哎，生意人嘛，啊，不说生意经说什么？大人，贵客到。哦，快请上来。贵客。并肩登楼，一起走向头。风雪踏过山海途游，人世道险与凶，心一诺千斤重，为了向命运的捉弄。相逢间无语中，仿佛花意匆匆，半只脚共闯荡，如日初升。也曾拥凌云梦，天地碧入怀中，绘春秋。岁月峥嵘，当时同舟携手渡江河翻涌，劝君更尽酒一盅。曾见过他负隅翻云，手段千百种，也见过那离子将人心渐渐万空。生与浊世所幸，彼此曾患难与共。是一，好似一场梦。相逢间无语中，叹浮华意匆匆。剧中人纵身陷，执迷半生。也曾拥凌云梦，天地